现在在平林，这是清水公园，然后呢我们可以看到有吊桥还有瀑布，但这瀑布有点小就是了。那我们今天要教的歌是周杰伦的大笨钟。好，那在教这首歌的时候呢，我想要先教大家弹它的前奏，因为我觉得我编的前奏编得很好听。好，那首先呢，哎呦 ，G 就是嗦嗦空弦，嗦西瑞西嗦西瑞西，这第一句。第二句是把你的食指往上推一下，就变成一次可以按住两条弦，然后就升降降嗦，然后西瑞西。奇瑞奇都一样，只是把前面的那个收改成降收。好，第三句是，这是第三句最简单，因为它用空弦很多，咪，什么第二弦空弦，咪，嗦，瑞，嗦，咪，嗦，瑞，嗦。然后第四句又回到跟第二句一样，就是这样。好，那我们这样子四句呢？repeat 一次，但是在结尾的时候呢，我们弹一个懒惰的 D， 所以就会变这样。好，第二次。好，这样前奏就弹完了，那我们就可以开始唱咯。好，那我们这首歌用到和弦是，这首歌是 G 调，然后一开始就是 G 调的无敌四和弦 ，G B minor seven C 懒惰 D， 好，然后再来是 A minor， 然后还有用到懒惰 D， 然后懒惰 D minor， 然后还有 B minor seven， 然后还有个 G seven， 然后最后结尾之前有一个 C minor。一二三弦都按住第三格的地方。好，那很多人呢都不晓得这首歌开头到底要怎么唱。第一句的时候呢，就是你要记得先刷才唱，你说你说你说，这样你记起来了吗？你说我比你说我，所以在你唱到我比大笨钟还笨的那个我的时候才刷第二下，所以是这样，你说我。好，你这样这两个点你可以抓得到的话，第一句应该就没有问题了。你说，记得哦。好，那我们刷法呢，就是全部都是主歌的地方，我们就是都刷四下就好了，每一个和弦。够简单吧？好，到了副歌之后呢，变下下下下上，但是我们的重点是在于第三拍是重音，所以我们一二四拍都要轻一点。下下下下上下下下下上下下下下上，了解。好，那我们前奏也教咯，那就准备来咯，预备，一二三。
谢谢大家。